谁理啊？喷镜头啦，这么不爽。这样很可爱啊，不好，这可爱的。一脸诡异的表情。好了，放他下来了啦。放他下来啦。我们刚刚拍的。学理啊，你生日那天就会戴这帽子。下个月生日就要戴自己帽子，不要脱帽子啦，学理哦。好好笑，学理，学理看镜头，呦呼，呦呼，学理。